不管你们发生了什么啊，待会儿这场戏本来就是绝情戏，你俩不是吵架了吗？待会儿就把绝情给我演出来，要再出岔子，我就放于田咬你们啊！哎，道具，过来过来。唐三藏，你这一世过得了流沙河，但你却过不了琵琶洞。这次我绝对不会放手。师傅，俺老孙来救你了。说什么？手下败将，哼，这个小妖精，大胆妖孽，哪里敢放肆！我替天行道收了你。金蝉子，难道这就是你想要的吗？如果你是我命里该有的一劫，这就是我的选择。你是否听见那声音？或许你也不在意，我拖着疲惫的身躯，快窒息，泪水就像是洪爆发溃堤。我全心全意护你周全，令你快乐，可是你的心里面只有你的佛理，只有你自己。我知道你困住我是想护我周全，你生气是因为你珍惜我，你爱护我。其实我一个人也能见到南音寺的星光，可是取经的路上要是没有你，那还有什么意义？我答应你，从此以后不管有任何危险任何困难，我都绝不瞒你，和你一起面对。我再次听见那声音，来自内心的讯息，穿越了时间的回忆。大圣，我看你这师父是被这妖孽迷了心智。这样，你去保护你师父，我来收了他。我从来都没理解过，为什么一个人会爱上另一个人。我猜就是每个人心中可能都有一个缺口，需要一个正好的形状来填满。你就是我心中的那个缺口。其实我们每个人的心中呢，都有一个缺口，但是这个缺口都需要相同的形状去填满。也许它并不完美，也许它歪歪扭扭，但如果不是那个人来填满，这个地方缺口永远不会被填满。你心上的缺口是我。或许命运注定遇见你，你的微笑深藏我心里，不愿轻易。这就是我的选择。未来的旅程只想陪那些曾经共同走过的足迹，只想永远和你在一起。你这个妖精，为了你我连取经之路都不要了。我跟你说你得负责，以后你不能再乱闹脾气了。我负责？该负责的人是你，这是我第一次死了。哎，该说不说，我给你准备了一个惊喜，你看一看。哎，打围在线所有的钱我都已经准备好了，在张老师的推荐之下，马上就可以申请大学生的创业基金。真的假的？你负责人写的是我们两个的名字？那不然呢？写我自己。
法威在线一旦启动，你的老板梦就真的成真了。那你现在这样可是在跟老板谈恋爱啊。今天对不起啊，我就是一个人独来独往惯了，所以没想到你会那么担心。以后任何事情都不要瞒着我，也不要骗我，就像我相信你一样相信我，行不行？以后的话那是一定没问题的。你这么一说，以前瞒了我不少吧？那我肯定得瞒你啊，我那个身份这么了不起，说出来那把你吓着怎么办？预言家。昨天又在我脑子里边打了个响指，忽然觉得是不是那个时候你就喜欢我，只是我没察觉到。倩薇，不要那么相信命运，毕竟我是专门打破你地缘的那个。